哇，过来个印尼的朋友，回家，给印度尼西亚，我们来船上处的非常融洽的，工作各方面都非常好的。船上的老外呀非常好相处，这点大家就不要有顾虑。印度尼西亚朋友，咱给我来个 taste， Asal， Oi， Sangnya Seko ada Sido. Oke, one more. Bau. 大哥不来喝点的。哇，哇，眼前是印度尼西亚朋友的房间。哇，给大家打个招呼 ，Hello。I'm Ben. I miss you. I love you. I love you. China. 哇，看这个气氛。现在休息时间。Sayang. Minum kopi dong, minum kopi. Kopi tadi. 好，sit down。Saya rekam. Datang cuancang kapitan. Nih, Ibeng. Andi. Go nih. 哎，阿登，回家。Yo, Seko. Lugu啊。Thank you。Thank you. You're welcome. 由此向上啊，就到船长的驾驶台了，啊。好，大哥带大家到上面看一看。哇，副船长，见笑。这是我们副船长和他的助手。见笑。兄弟你好啊。不要叹息，兄弟。哎。哇。欢迎大哥光临驾驶台。这个兄弟啊，是经常来驾驶台当班的，来回跑个水路什么，有仪器躲船啦，各方面停船都由他看，他对这个比较了解，由他为你们介绍介绍哈。好。船上一些设施。好，下面就由我带领大家了解船上的设备。先看这边，这个是船上的加速器，相当于家里边汽车的油门。如果它向前推进的话，就表示船向前行进；如果向后边拉的话，表示船后退。这上面各是船上的那个机舱的气压表，驾台机舱各备一份。这边这几个是船头的螺旋桨，这个一般在下网的时候有用上，其他的时候一般是在这里闲置的。再看这边这个船上的最新设备，听他们讲，好像那个军舰上好像也有所配备，这个是专门用来探鱼用的。这个东西能准确的探出海面上几方圆几公里远海面上的情况，有没有鱼群的大小。这边这个便是显示器，可显示水面下几千米以下的生物。下面有没有看到 M？ 这个 M 在家里边通常表示米，在这里这个同样也是这样表示的。今天由于昨天是台风天气，鱼基本上是没有的，所以现在是空空的。再看这边，
雷达，上面这个我手指所指的这个中心点表示本船，粉红色的，周围的圆圈代表雷达所探测的范围。现在再看这个左上角，左上角有8每平方杠2，期间这个8表示这个雷达现在目前所探测的范围。现在是探测的范围是方圆8海里，每一圈代表2海里。现在大家看到4个圈，每一个圈分别表示2海里。这个是离本船有6海里多的其他船只，这个是5海里多的船只，这个大概是3海里多的船只，这个是同样又是5海里多的船只。由于昨天没有雨，今天船要行进其他地方找鱼，所以雷达上面显示的船只并不多。如果在往常的时候，这个雷达上面显示的船只多达到70-80艘，每一艘船的相隔距离最近也就是家里边的200-300米远。现在我把雷达扩大它的那个搜索面积，大家看一看。现在左上角是12的定义又有所不同，表示每一圈同样的又表示2海里，但是大家注意了，它的探测范围是12海里。这台雷达它的探测范围是120海里，按照海里和公里折算的话，应该是家里边的280公里。这是这台雷达所起的作用，它清楚地表明其他船的位置、行进方向、时速，还有它的最精确值可以探测到海面上相当于家里边一个篮球那么大小的东西，这是它的精确。再看这边，这个是方向盘，控制船的行进方向。平常的话都是自动的，只要把你所要去的方向给定好，一般这个东西是不会动的，除非前面有船。罗盘360度，每一度表示方圆一定的方向。哇，那现在跑的方向是63度。63度是什么方向？63度是东北方。这个罗盘跟家里边那个上北下南左西右东一样。如果你有学过地理的话，上面分别用那个英文字母表示。0度代表北方，90度代表东方，270度代表西方，360度也就是0度吧，代表北方。再看这边这个雷达，这个雷达是船上射程最远的雷达，可达200海里。由于现在是近期，一般情况下这个雷达很少用，它主要锁定200海里以外的船只。哇，双配备雷达的。这台便是船上的监视器，它有效地反映出船员们工作的态度以及工作效率。哇，这么说，船长在上面一边开船一边都可以看到船员在下甲板工作的地方排鱼的情况。对，是这样的。但是这个东西平常很少去看它。哇，那么说，船员的每一举每动，船长都看得非常的清楚啊。对，可以这么说吧。有了这个，就像是船长的另外一只眼睛一样。哇，眼前那位大哥在拿望远镜在观看。虽然这样比喻有点不恰当，但
兄弟的表达有限。这是船上的望远镜，这个不用介绍，大家都有所知道。好。再看这边，这是船上的那个温度显示器，最高可以测零上40度，最低可以测零下9度。现在的水温是18.2度，应该是算比较高的了。再看这边，由于我们中国人信仰，这个是作业期间，因为这是由于现在所设的是游渔船，游渔船通常都是用灯光去吸引鱼，这个便是灯的开关。现在这边的哇，这么多开关的。由于灯盘有50个，每一个灯上面有24个灯泡，24个灯泡，每个灯泡是500瓦，这个电力是相当惊人的。这个如果船上的灯打开一天的话，应该够家里边一个村子的使用量了吧。再看这边，船上的变电设备，每一个开关和那个驿针代表电压表所指示的位置，还有其他的一些航海灯的开关全部集中在这里。由于我们是一个信奉佛教的国家，所以台湾人也不例外，他们也信仰神教吧。现在你所看到的神像是台湾人讲妈祖，船上的香火是24个小时不间断的。来，给尊敬的神上上一炷香。这是你上？对，这是我每天的工作。少了我。祈求妈祖保佑我们全船及我的家人平安健康，一切顺心。哇，画面有够清晰的哦。现在是白天，是船长休息的时间，所以大家现在看到这个门是锁上的。白天由我代理船上的一切。由于个人工作的原因呢，这趟还闲得，这一年来吧，好像有胖10斤呢。